能社牛到什么地可程度？你说泰哥这种社牛吗？我的家人朋友们撒娇就算了，他连上门维修的师傅也不放过呀！一直杵在跟前就算了，还不停的搔首弄姿。行了，人家看不见你，人家在工作，没在看你。哼！行，算了。谋打不中留了是吧？可是我看师傅也没有什么反应，我就说赶紧把猫藏起来吧，别影响师傅工作。结果下午又来了一个师傅，哦，吹风机都害怕的小猫，遇上这么大的噪音还敢往前走呢，而且那尾巴瞬间就提起来了，这是壮着胆子在往前杵啊，扭成麻花了，泰哥。那我们拿出鱼鳃让我给他讲。这也太变态了吧！老母亲实在看不下去了，师傅他想让你摸他。你干嘛？跟飞一样的。一转眼一个人倒下，跟管小猫仔似的。没有，是个公猫。这是些胖了，不让我给你看胖子。啊，那是恼了，不能说胖，恼了。